好，告诉我要解决什么问题？老师，我女儿咳嗽。我看到海面上啊，海面上浪啊，那种浪是成片成片的浪，是从高空往下看的，就是那个就像这样啊，摇啊摇的那种啊，它整体的摇啊摇的啊，摇啊摇的，摇啊摇的时候就是，看到那个天上那个飞碟啊，也在摇啊摇，它这边往下一压，那边那个海水就往下了，在这样了啊，它在那个调试啊，调试的就是调试的准备要出发了啊，出发的是它要按照上一个行走的路线和行走的角度，因为都有记录的嘛，这些啊，根据这些数据在调。因为一开始没有计划嘛，是他们上个走了一段时间以后再开始计划的，所以呢，前一段就是记录的不是太详细，然后他们自己有其他手段记录的方法把那数据拿来了，然后再调试啊，再调试，在调试的时候，哇，在调试的时候，相当于在转了，好像那个冷了人了，冷了啊，自己不一定感觉得到啊，就那个。风转出来的冷了啊，风转出来一会儿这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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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个就是面在变化，变化的时候，就是相当于长时间在下面，的话就是会把身上的冷空气卷走了，卷走了以后呢，有点冷咳嗽啊，自己不一定感觉到，邻居来看就是冷咳嗽啊，冷咳嗽你说下一个台风又要来了啊。下一个台风又要来了。它的名字叫白沙屯。那个名字叫白沙屯。然后它的行走路线和红霞是一样的。行走路线跟红霞是一样的。对，这样，你说完以后啊，它就相当于一个探照灯一样的，就是你们在下方嘛。说完以后，这个探照灯的光收走了啊，收走了，言外之意就是你们不在里边了啊，就是这个信息不给你了啊，就证实了这个啊，证实了这个啊。那你说，看样子风到过的地方，被风卷得有点冷了啊。是这个信息啊，你两个同在里边，同一个事啊。好。好，那就这样啊。